大家好，爱吃鱼的小毛君又和大家见面了。随着人气高涨，韩星的片酬也会越来越高。例如全智贤、金秀贤在《来自星星的你》后稳坐片酬顶端，宋仲基和宋慧乔的片酬也是不遑多让，单集就高达2亿韩元。而近日更是传出《鱿鱼游戏2》的李征宰片酬打破韩国演艺圈纪录，光是一集就10亿入账。还有哪些韩星的片酬高得吓人？赶快往下看看吧。片酬超高韩星 TOP 10，李银爱1亿。提起李银爱，大家都会想到那部风靡亚洲的大长今，这部剧当时有多火，收视率高达50%，选为全球最受欢迎韩剧的第三名。后来参演韩国大导演朴赞郁《复仇三部曲》的终结篇《亲戚的金子》，凭借颠覆性的精彩表演，林爱一举拿下青龙奖、西班牙国际电影节最佳女主角，这也让她成为了与金荷娜、崔智友、宋雨荷并称为韩国元祖天后之一。在韩国演艺圈的地位一直都是无法撼动的，过去片酬都是坐稳女演员之上。后来在全智贤、宋慧乔凭借各自代表作再创事业巅峰后，林爱的片酬排名就从第一掉到第三了。不过在2017年拍摄的《诗人堂》时，她的片酬就1集1亿韩元。尽管后来的剧情以片酬调价，依旧稳坐女演员第三，片酬超高韩星 TOP 9李炳宪1.5亿。李炳宪在韩国可是影帝级的演员，出道31年就得过近50个奖项。韩国观众中流传着这样一句玩笑话：即使你很厌恶李炳宪这个人，也绝对无法厌恶他的演技，他的演技实力备受肯定，在韩国演艺圈的地位无法动摇，片酬排名也是居高不下的。身为演艺圈的大前辈，2009年，李炳宪的片酬已经高达每集1亿韩元。李炳宪2018年在拍摄《阳光先生》时，就有单集1.5亿韩元的高额片酬，而如今由于游戏话题席卷全球，第二季将以主演身份出演的李炳宪，据传片酬会跟着调涨，不知道会不会跟李征宰的片酬一样惊人呢？虽然2022年上半年，李炳宪只以一部电视剧《我们的蓝调时光》重新出现在小荧幕上，但他的片酬已经极其可怕，无法想象下半年他主演的电影又将带给他多少收入。片酬超高韩星 TOP 8玄彬1.7亿。众所周知，玄彬于2003年因出演《Nonstop 4》正式出道，在出演《Nonstop》时的片酬为25亿韩元，约1554万人民币一集左右。不过当时因为剧集为日播剧，长达251集，总共算下来也就将近40万人民币。2005年时，玄彬出演《我叫金三顺》男主角，该剧当年的收视率破50%，被封为国民电视剧，这也令玄彬跻身为一线明星，片酬也有了十级的跳跃。2009年，因饰演爱的迫降李贞赫一角再度登上事业巅峰，演技实力原本就在线的他，加上后来与同居演员孙艺珍结婚，好感度更大大提升，魅力席卷全亚洲。而随着身价提高，玄彬的片酬也涨至单集1.7亿韩元，数字相当惊人，片酬超高韩星 TOP 7宋仲基2亿。宋仲基顶着成均馆大学校草的光环踏入演艺圈，成均馆绯闻善良的男人太阳的后裔将他推向男神宝座，尤其是太阳的后裔的爆红，使得他一跃成为韩剧一线演员。阿斯达年代记毁誉参半之后，今年春季的新作黑道律师文森佐反应热烈，他在剧中饰演从意大利逃到韩国的黑手党顾问文森佐卡萨诺，酷帅本色赢得观众的心，单集片酬落在2亿韩元上下，约人民币108万元，完结篇收视率写下14.6%，身价跟着水涨船高。据传今年将播出的《财阀家的小儿子》，宋仲基的单集片酬就已经高达2亿韩元了，但消息尚未被证实。片酬超高韩星 TOP 6全智贤2亿。以我的野蛮女友红遍韩国的全智贤，2003年以《来自星星的你》再创事业巅峰。据传当时的全智贤在拍摄这部剧时就已经有了单集1亿的高额片酬了，后来拍摄《蓝色海洋的传说》《智异山》等剧，尤其是《智异山》也让他自出道以来首次拿到了单集108万的高片酬，成为了和宋慧乔并列超一线的大女主。她的片酬更是涨到了1集2亿韩元。蝉联好几年的女演员片酬冠军后，今年被宋慧乔以《宪政分手》中单集近3亿的片酬超越。虽然拿着单价片酬，但近年来韩剧单集的时长都在1个多小时，加上全智贤演技都在线，很少用替身，所以口碑一直都很好。全智贤一直被称为现实版偶像剧女主，嫁豪门霸道总裁，身价超过700亿韩元。虽然嫁入豪门，但全智贤的业务水平一直都在线，演什么像什么，单集108万也是值得的。
片酬超高的韩星 TOP5 李钟硕2亿以上。李钟硕从2012年主演电视剧《学校2013》后成功打开知名度，接下来的作品《听见你的声音》《匹诺曹》《W 两个世界》等都是口碑收视率双丰收的作品，向观众展示出超高的水平演技评价。尤其是凭借着 W 两个世界，他获得了 MBC 演技大赏最高大赏，人气飙升的他在2017年时就已经有了单集片酬 1.2 亿韩元，而19年时凭借着业内消息传出已经有单集2亿以上的价码。今年在黑化律师中表现出色的他，想必片酬已经跟着飙涨不少，吸金力不足。其实李钟硕也是从小演员开始的，这些年来凭借着精湛的演技征服了越来越多的观众，片酬也一路飙升。片酬超高韩星 TOP4 裴勇俊 2.5 亿，有韩剧一哥的裴勇俊以东京恋歌、泰王寺神迹等打响知名度，人称韩流鼻祖的实乃杀手。他于2007年拍摄的韩剧泰王寺神迹时创下了每集片酬 2.5 亿韩元的最高纪录，后14年来一直都没有人能够打破。当年裴勇俊凭借着这部作品获得了60亿韩元的收入，难怪裴勇俊在拍完这部作品后就再也没有推出过新的作品。他如今虽然几乎完全已退，全身心将精力放在个人公司和家庭上，但他完全不受结婚退居幕后的影响，在国内外的知名度以及人气依旧非常高，片酬也完全没有倒退，有单季 2.5 亿的高片酬。片酬超高韩星 TOP3 宋慧乔3亿，宋慧乔出道以来的代表作多不胜数，收视成绩也一直都非常稳定。另外宋慧乔很早就来到中国发展，粉丝数极大，知名度高，再加上和宋仲基的那段婚姻也让宋慧乔的热度很高，原本片酬就超过1亿韩元的他，在2016年《太阳的后裔》播出后，人气水涨船高，片酬也跟着暴涨，从单集2亿再到如今的近3亿片酬。和宋仲基离婚后，宋慧乔在富人区斥巨资 1.1 亿人民币买下了一栋五层豪宅，不是豪宅就是钻戒珠宝，明星的财大气粗永远这么简单直接。尽管近期的戏剧作品都被外界批评，但似乎没有影响到他的身价，宋慧乔反而超过了全智贤，成为了获得最高片酬的女演员。片酬超高韩星TOP2 金秀贤5亿，金秀贤在韩国娱乐圈有着片酬天花板之称，单集所的片酬根本就把后面的人甩得远远的。2013年凭借着来自星星的你掀起了一股都敏俊综合症热潮，成功晋升韩流明星行列。来自星星的你在中国也非常火，在中国视频网站上来自星星的你点击率也突破了40亿次，以此成为韩国一线演员后片酬随之暴涨。2020年拍摄虽然是精神病但没关系时就已经有单集2亿韩元的片酬，去年播出的某一天竟直接飙涨到一集5亿。其实只要金秀贤一接新戏，他的片酬就会再度成为话题，日前更是传出他一集片酬就高达5亿韩元，约台币1324万元，价码一飙震惊许多网友。片酬超高的韩星 TOP1 李正宰10亿，南韩资深演员李正宰是韩国史上最年轻影帝，无论是浪漫感动的爱情电影或是令人胆战心惊的惊悚片都能驾驭出色，在演艺圈的实力观众都有目共睹。李正宰在去年秋季凭借着 Netflix 原创剧集《鱿鱼游戏》火遍全球，就连奥斯卡影帝里奥纳多·迪卡皮奥也成为其小粉丝。在拍摄第一集时，据传单集片酬就是3亿韩元，然而随着李正宰获奖无数，人气高涨，近日传出《鱿鱼游戏2》李正宰的单集片酬竟然高达10亿韩元，超高额的片酬打破金秀贤单集5亿的记录。虽然李正宰出面回应关于片酬还在讨论中，但这个消息依旧让大众十分震惊。